都在我心中。黄沙路万里，关山月朦胧，寂寞高手已失去无踪。真情谁与共啊？生死可相逢，大势临头向前冲。看心手。一马奔腾，射雕英雄，天地都在我心中。恶贼，你放开我！放开我！邱道长，救我呀！叫穆和尚，你寺中果然有女人，你把我们害死了！啊！老爷我段天德恨死你们这群号称下异道的东西，今天一刀一个，把你们头全砍喽！你这个贼盗，追得我好苦啊！老子今天送你上西天！住手！穆和尚他是好人，什么好人呐？砍了再说。放下屠刀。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吗？啊！邱道长，救快走！命啊！快快快跑！邱道长，救我呀！恶贼！你们俩快点，赶紧给我弄吃的，去经过的路还远着呢，快点！带着这样的女人，真他妈累赘！他妈的！别动！别动！别动！他妈的臭娘们儿，还肯给我绑紧了他！给我饿他几天，看他敢不敢打老子！小心！娘子，小心！铁哥，这次离开父母之邦，我实在是情非所愿。为了咱们的孩子，为了杨家唯一的血脉，为了将来能为你报仇，我才苟活一些日子。18年后，等孩子长大成人，我才去地下与你相会。今日一走，我心若死灰。咱们俩再忍受几年寂寞，就能相会了。
已经死了一个，再死一个，岂不是让小人占了大便宜去？老三，快将这药给邱道长服下。江南奇怪，有只顾自己的吗？快去！贫道略通医术，幸好大家受的都是外伤，凭此药方7日之内即可无碍，不会影响大家的内顾。邱道长英明，天下皆知。可是我们兄弟7人也非初闯江湖之辈，这次糊里糊涂的栽在这件事情上，今后传了出去，岂不是让江湖好汉笑话？究竟该如何是好？还请邱道长示下。柯大哥，那你说怎么办？邱道长仗剑横行天下，哪里还把别人放在眼里？这件事何必问我们兄弟？贫道莽撞，行事糊涂，实在惭愧。邱主基向江南七侠谢过了，待贫道救回遗锅，擒获宵小，他日再听七侠发落如何？告辞。江湖上的事，我们兄弟再没有面目打理了。打鱼的打鱼，砍柴的砍柴。邱道长自去救忠良杀宵小，只要不再来巡视，我们总可以安安稳稳地过着下半辈子了。贫道此次出手，绝不再踏入嘉兴一步。焦木大师的冤仇就着落在贫道身上，我必手刃奸徒，出这口恶气。眼下救人要紧，贫道就此别过。且慢，柯大哥有何见教？你把我们兄弟个个打成重伤，单凭这一句话就算了事了吗？柯大哥，你想怎么样？我咽不下这口气，还请邱道长再予赐教。你还想走？难道你把我们打成这样就白打了？啊，贫道动了暗器，要不是柯大哥及时赐予解药，我的命早已休矣。贫道认输便是。既然认输，你把背上的长剑放下，就放你走。这是贫道护身的兵器，就如同柯大哥手中的铁杖一样，如何能留下？你讥笑我眼瞎吗？不敢。哼！现在大家都身负重伤，难决胜负。明年此日，还请邱道长在醉仙楼相会。贫道在醉仙楼斗酒，输给了朱二哥，又在法华寺较量武功，输给了在座的7位，连输2场。要再比试第3场嘛，也无不可。只是这方法要由贫道来定，否则这第3场呢，贫道也就没什么可比的了。既然邱道长答应比这第3场，那么比法还请邱道长画出个道来。好，好，好，爽快！那我就直说了吧。这次我们不但要比武功，还要斗恒心毅力，斗巧智计谋，看看到底谁是英雄豪杰。邱主基，邱道长，捉鬼炼丹、修仙画符，我们可不是你的对手。偷鸡摸狗、顺手牵羊，贫道也不是朱二哥的对手啊。你说那天段天德当着我们的面掳走了郭啸天的妻子李氏，至于杨铁心的妻子包氏嘛，至今不知落在何方。我要跟各位打一个赌，我们7个人去救李氏，你去救包氏，谁先成功谁赢，是不是？单是救人，岂显朱侠的英雄本色。那2位女子都已怀有身孕，我们救了她们之后，需将她们好好安顿。待她们生下孩子之后，我教那个姓杨的孩子，齐侠教那个姓郭的孩子。过得18年之后，2个孩子都满了18岁，咱们再在嘉兴府醉仙楼相会，大邀天下英雄豪杰欢宴一场。待到酒酣耳热之际，再叫2个孩子比试武功。我倒要看看，是贫道的弟子高明呢，还是七侠的徒弟了得呢？好，我们赌了。
要是这时候那李世已被段天德害死了，那怎么办？那就要赌一赌运气了。如果老天要我获胜，我有什么好说的呢？今日是3月24，18年后的今日正午，我们相聚醉仙楼，让普天下的人都看看谁是真正的英雄豪杰。哼！我这就追那段天德去，要是他害死李氏，咱们就躲进乌龟洞里吧。来，娘子，我没事，你就躺在这儿，你就别动了。这一段实在是坑洼不平，我不能伤着你。等过了这座山，咱们马上就到中都了。这一路上，我虽然对你照顾不周，但是我不会让你损伤丝毫的。哥，咱追了几天了，怎么连个人影都没看见？七妹，到这儿打听打听。哥，他们说前几天看见几个人绑着个女人往北边去了。哦，七妹，我们再往北走就到金国了。这狗贼抓一个寡妇到大金国干什么？哥，咱们追上去吧。好，追到天边也要把他追回来。哎，段指挥啊，从这儿再走几日啊，就是金人的地界了。咱们是不是？本来老爷我只惹上那个道士，没想到从那儿冒出7个怪物来，天天他们穷追不舍。可老爷我不能把这发财的机会白白送给他们吧？段指挥，不会出什么事吧？哎，反正已经快到大金国地界了。兄弟我把这个臭娘们交上去，拿了赏银远走高飞。给他松开手，让他吃完脚力饭。是。哼，当初老子在临安当官，鸡肉老酒，钱财粉头，那是何等的快活呀！哼，自从接了金人这个差，到牛家村去杀你这个贼婆妇的强盗老公，天天受这份活罪。你看看，上。怎么回事？段指挥，金兵来了，快逃吧！金兵，我找的就是他们。不老实，我杀了你！怎么着？别动！别动！将军大人，在下是御前大都督一品大员当朝宰相韩相爷麾下第6指挥所第3指挥使段天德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？带走！快点！快点！娘子，燕窝粥已经给你熬好了，你先用一点吧。娘子，这是本王亲自用慢火给你炖的，用的是江南晚熟的糯米，还有暹罗国上好的燕窝，你先用一点。你要是老不吃东西，我怕伤着你的胎气呀。
金子，金子，我发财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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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老天呐，慈悲呀！哈哈哈哈！怎么样了？娘娘的身体好多了，但路途劳顿，怕还是动了胎气。御医，臣恭喜王爷。臣仔细看过娘娘的脉象，娘娘不是病了，而是10月妊娠已完满，择了今日良辰，小王子就要出生了。是吗？快去，快去！是，快！小天，咱们有孩子了。他长得多像你呀，小天，你把我一个人撇在这儿，你地下有灵，你保佑这孩子活下来。怎么了，康儿？啊？他们追我。没事没事。混账！不懂规矩的奴才，惊吓了小王爷，该当何罪？来人，在拉下去，打4个大板。是。康儿，爹爹好不好？好。好，爹爹好啊。爹爹呀，就是不想让你受一丁半点的委屈。哎，康儿，爹爹带你玩去好不好？好啊。走。康儿啊，可好玩了。康儿，咱们两个打个赌，你赢了，爹爹就把那个金印送给你。你能把你娘逗乐吗？去。娘，娘，康儿，你怎么那么不争气呢？为什么要说假话？娘，都说儿不好，刚才不赖2个奴才。娘，我知道你心里不高兴，你打我吧，你骂我吧，只要娘能高兴起来。娘，你从来不笑，你笑起来，儿就再也不淘气了啊！傻孩子。娘没生气。
娘，今天有个大叔来，喝了2桶奶，吃了5块肉，赶了10百只羊，是1000只。你怎么那么笨呢？教了你多少遍了？1万只是多少？是100个100只娘。哎呦，你怎么这么笨呢？你数数咱们家有多少只羊？你数数。想什么呢？我再数一遍吧。哎呀，你天天放这些羊，你还不知道有多少只吗？我昨天数好的，可睡一觉忘了。他们走来走去的，我数不清楚。哎，你真是笨。走吧，进屋去吧，去。你说了，孩子，一会儿娘要拿毯子去换点盐吧。你想要点什么？不要。哎呀，你都6岁了，还怕见生人？跟娘一起去吧啊！天天跟狗啊羊啊的泡在一起，多没出息。大黄二黄都喜欢我陪，还有我爹。你再说一遍，还有谁？还有我爹。谁是你爹呀？就是那个小木牌牌，娘。过来。谁教你的？今天过路的那个大叔。娘教你1000遍都不会，却被个过路的大叔给教会了。去，跪下，冲你爹的灵位跪，磕头，喊爹，爹，再喊，爹。小天，小天，你听见了吗？你儿子叫你爹了。他6岁才会叫你爹。你小时候是不是也这么笨呢？娘，为什么我爹是个小木牌牌？这是你爹的灵位。你爹当年是条好汉子，后来被坏人给害死了。娘，跟着娘说，你爹的仇人是段天德。我爹的仇人是段天德，长大了为你爹报仇。等我长大了，要回去给我爹报仇，提他的人头来见你爹。提他的人头来见我爹。这些你要天天的背，天天的记，知道吗？你要是记不住，娘会狠狠的揍你的。去吧。小天，如果你在天有灵，也要保佑那个段天德活得长一点。娘子，本王在后花园为你修建了一座无事谷，和牛家村一模一样。这些物件也是本王专门派人从牛家村取回来的。破烂！哎，康儿，不许胡说，这是你娘最喜欢的东西。破烂，破烂就是破烂嘛！哎，康儿，来，娘子，你念旧可以，但是你不要忘记，你现在是大金国的王妃。康儿是大金国的王子，康儿淘气是因为他年少无知。我希望他永远不会知道自己的身世。吃大金饭，穿大金衣，举止是大金国的礼仪，自命是大金国的血脉。将来做一个大金国能文能武的王子。还请娘子体谅本王的一片爱心苦心，请娘子成全。
是奇怪，为什么天天想着让我把别人的头取下来呢？爹被仇人害死了是什么意思？就像老刁把羊抓走了一样吗？嗨，二黄，回来！二黄！弓箭手，冲啊！此人是谁？大汗，他就是神箭手哲别。不汗，敌人势大，咱们退吧。不还礼，你与二王子带队向西退。博尔硕在，你赤老文带队向北退。是。忽必来到，你速不台带队向南退。见这里大道高举，号角吹动，一起回头冲杀。现在出发。大汗，我们甘愿为你战死，但你身子要紧。举刀吹号吧，大家要牢牢守住。
静儿，今天你就不要到处乱跑了，外面兵荒马乱的，好好待在家里等娘回来啊。给马喂点水，啊，有吃的吗？啊。好兄弟，多谢你了。我娘说过，只能招待客人，不能要客人的东西。好孩子，好孩子。一群饿狼要一只老虎，哎呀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孩子，把你们家的弓箭给我拿过来。哦。我跟他们打仗要大的，把你爹的弓箭给我拿过来。我没有爹。啊？孩子，我躲在这个草垛里，你把我的马赶得越远越好，你自己也躲起来，别让他们抓到你。哦，好，去吧。站住！站住！小孩，看到一个骑黑马的汉子了吗？快说！带他见大王子去！快！小孩怎么说？小孩被吓傻了，话都不会说了。那不是哲别的马吗？去，跟我去揍！是，他跑不远，我现在附近，我仔细的搜。出来，仔细看看。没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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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有。
在哪儿？快说！你可别想骗我！你说不说？我没做错事情，你为什么打我？你还犟！恶贼，你放开我！放开我！邱道长，救我呀！救木和尚，你寺中果然有女人，你把我们害死了！啊！老爷，我段天德恨死你们这群号称侠义道的东西！今天一刀一个，把你们头全砍了！你这个贼盗，追得我好苦啊！老子今天送你上西天！住手！不可伤他，他是好人。什么好人呢？砍了再说。放下屠刀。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吗？邱道长，救命啊！快走！快跑！邱道长，救我呀！你们俩快点，赶紧给我弄吃的，去经过的路还远着呢，快点！带着这样的女人，真他妈累赘！他妈的！别动！别动！别动！他妈的臭娘们儿，还给我绑紧了他，给我饿他几天，看他敢不敢打老子！小心！娘子，小心！输给了朱二哥，又在法华寺较量武功，输给了在座的7位，连输2场，要再比试第3场嘛，也无不可。只是这方法要由贫道来定，否则这第3场呢，贫道也就没什么可比的了。既然邱道长答应比这第3场，那么比法还请邱道长画出个道来。好，爽快！那我就直说了吧。这次我们不但要比武功，还要斗恒心毅力，斗巧智计谋，看看到底谁是英雄豪杰。邱处机，邱道长，捉鬼炼丹、修仙画符，我们可不是你的对手。偷鸡摸狗、顺手牵羊，贫道也不是朱二哥的对手啊。这，你说那天段天德当着我们的面掳走了郭啸天的妻子李氏，至于杨铁心的妻子包氏嘛，至今不知落在何方。我要跟各位打一个赌。我们7个人去救李氏，你去救包氏，谁先成功谁赢，是不是？单是救人，岂显朱侠的英雄本色。那2位女子都已怀有身孕，我们救了她们之后，需将她们好好安顿。待她们生下孩子之后，我教那个姓杨的孩子，齐侠教那个姓郭的孩子。过得18年之后，2个孩子都满了18岁，咱们再在嘉兴府醉仙楼相会，大邀天下英雄豪杰欢宴一场。待到酒酣耳热之际，再叫2个孩子比试武功。我倒要看看，是贫道的弟子高明呢，还是七侠的徒弟了得呢？好，我们赌了。要是这时候那李世已被段天德害死了，那怎么办？那就要赌一赌运气了。如果老天要我获胜，我有什么好说的呢？今日是3月24，18年后的今日正午，我们相聚醉仙楼，让普天下的人都看看谁是真正的英雄豪杰。哼！我这就去追那段天德去，要是他害死李氏，咱们就躲进乌龟洞里吧。邱道长英明，天下皆知。
可是我们兄弟7人也非初闯江湖之辈，这次糊里糊涂的栽在这件事情上，今后传了出去，岂不是让江湖好汉笑话？究竟该如何是好？还请邱道长示下。柯大哥，那你说怎么办？哼，邱道长仗剑横行天下，哪里还把别人放在眼里？这件事何必问我们兄弟？贫道莽撞，行事糊涂，实在惭愧。邱主基向江南七侠谢过了，待贫道救回遗孤，擒获宵小，他日再听七侠发落如何？告辞。江湖上的事，我们兄弟再没有面目打理了。打鱼的打鱼，砍柴的砍柴。邱道长自去救忠良杀宵小，只要不再来巡视，我们总可以安安稳稳的过着下半辈子了。贫道此次出手，绝不再踏入嘉兴一步。焦木大师的冤仇就着落在贫道身上，我必手刃奸徒，出这口恶气。眼下救人要紧，贫道就此别过。且慢，柯大哥有何见教？你把我们兄弟个个打成重伤，单凭这一句话就算了事了吗？柯大哥，你想怎么样？我咽不下这口气，还请邱道长再予赐教。你还想走？难道你把我们打成这样就白打了？啊，贫道中了暗器，要不是柯大哥及时赐予解药，我的命早已休矣。贫道认输便是。既然认输，你把背上的长剑放下，就放你走。这是贫道护身的兵器，就如同柯大哥手中的铁杖一样，如何能留下？你讥笑我眼瞎吗？不敢。哼！现在大家都身负重伤，难决胜负。明年此日，还请邱道长在醉仙楼相会。贫道在醉仙楼斗酒。
这次离开父母之邦，我实在是情非所愿。为了咱们的孩子，为了杨家唯一的血脉，为了将来能为你报仇，我再苟活一些日子。18年后，等孩子长大成人，我再去地下与你相会。今日一走，我心若死灰。咱们俩再忍受几年寂寞，就能相会了。臭道士竟敢伤人，我杀了你！不可！为什么？已经死了一个，再死一个，岂不是让小人占了大便宜去？老三，快将这药给邱道长服下。江南七怪，有只顾自己的吗？快去！贫道略通医术，幸好大家受的都是外伤，凭此药方7日之内即可不外，不会影响大家的内顾。